岐黄避蚊方啊，是在去年的疫情的这个基础上我们的扶正屏风合剂方的基础上，根据甘肃这次疫情的特点，由国家专家和我们省内的中医专家呢联合研究制定的一个主要适用于我们这次疫情的一个抗疫的一个方剂特别是对老年人和体虚易感的人群呢，有极好的预防作用。我们从8月5号以来呢，实际上我们医院里在门诊大厅呢，我们就已经开始，就原来的甘肃的方剂免费供应，特别是这次疫情以来，现在是24小时不间断的来生产，每天呢可以向卫健委提供呢1万剂的这个汤药，我们的预防方也好，治疗方也好，还有最后的康复方也好。只要需要，我们一律加紧生产。